吃饭吧。好的，谢谢光临啊。斌哥，我下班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哦，好，你自己路上小心啊。嗯，拜。拜拜。 丁一，明天帮我送花到万家家，我想给她个惊喜，最好能拍到她看到花的表情发给我。谢谢喽。故事很简单。别人看见，以为他会看得见。张张。 喝一点吧，喝一点吧，啊！先等一下。想都别想了，人家已经名草有主了。啊？谁啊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管家。你不知道？你怎么来了？想你了，来看看。和万家拉手，本以为 Amber 情变是绯闻高潮，想不到还有神展开啊！难怪华佑熙敢拿这情报卖钱。华佑熙，你共享一下八卦会死啊？不会死啊，倒也没什么好处嘛。透露点吧。不想花钱，那等到毕业之后我再无私共享吧。靠，
那还好几个月呢。不背吧，你听我说，那天晚上我真的喝多了，我不知道到底有没有那什么。刚才的日本料理好吃吗？好吃啊，特别是那个烤牛肉，从来都没有吃到过那么好吃的牛肉。真会吃。那家最著名的就是神户牛肉了。以后你想吃就告诉我，随时让老板进货。不用那么麻烦，我无所谓的。不是麻烦，是要求。我一定要让你吃最好、最新鲜的东西。还想吃什么？甜品吗？你想把我喂成猪吗？我最近吃太多了，不行不行，我得减肥。减肥？哎呀，怎么所有女人都要减肥啊？你确定我们喜欢瘦子吗？说吧，还想吃什么？我还能陪你1个小时。啊？你还有事儿啊？啊，我还要开个会，就在楼上。陪完你我就上去。既然你时间那么宝贵，那我们就别把时间浪费在吃上面了吧。陪我挑件礼物，好不好？好，送给谁的？康公子过生日，康薇薇啊。给我点建议吧。从男生的角度，会比较喜欢什么样子的礼物啊？你把他当男生啊？不是我，是我们所有人。哎，钱包怎么样啊？或者皮带？他和你们2个不会是？康公子常说自己有2个老婆，一个是他的摩托车，还有一个就是我。我们俩从小一块长大，他很喜欢做菜，又很喜欢照顾我，我们之间是无话不谈的好朋友，俗称闺蜜。那他有喜欢的人了吗？应该没有吧？其实我觉得他跟韩定一挺配的。你也觉得啊？我也觉得他们俩特别合适。之前呢，我就问他喜欢什么样子的男生，他每次都说不知道啊，没喜欢过，不知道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感觉，真奇怪。那韩定一有在追他吗？我不知道啊。韩定一，来吧，快点来呀！韩定一喜欢你吧？啊？在我没和你在一起之前，他是在追你吗？没有吧，他就把我当妹妹而已。也不知道这2个你会选哪个呢？
一个低调实用，一个尊贵奢华。如果价位相同，你会选哪个呢？我说钱包啦。我会选你选的那个。我呢，每天都给你浇水，你呢，就快快长大。唉，长大又有什么用？长大了也不会开花。谁说不会开花啊？哎，你怎么回来一点声音都没有？基因突变成喵星人啦？不是我基因突变了，是你自己太入神了，我还以为你快人继成一尊佛像了呢。你刚才说，仙人掌会开花？对啊，但是你这个品种好像不会。不过只要嫁接上蟹爪兰应该就可以了。蟹爪兰？怎么了？你没上玩这个干嘛？防辐射呀，小心扎到手。哟，你竟然不对呀！啊，这仙人掌是别人送的吧？谁呀？韩定一。要不你再打电话吧。喂，哥，你在哪儿啊？我现在在片场，还有2页纸没拍完呢。那你还有多久啊？差不多还要3个多小时吧。哎，这样，你别等我了，你们先吃啊。喂，哥，你记得吃饭啊。放心吧，我在现场吃过盒饭了，你们先吃吧。哎，不跟你说了啊，我要开拍了，拜拜。哦。怎么说？他说让我们先吃，他还有3个多小时才完事儿呢。
每年哥不在的时候，生日都是我一个人过。今年他好不容易回来了，生日还是我一个人。在和不在有什么区别啊？以前你哥不在的时候，不是还有我们大家呢吗？你不也挺开心的吗？那我再打给别人试试。嗯，好，那我也打一下。嗯。没人接，你呢？我的也没人接。唐公子，我们来了！来，快！哎，梦姐、美宝，你们来了！妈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就知道你们做了菜，而且一点都没动。那刚好一起吃啊！啊，那个康公子，我们酒吧的。去弄那2碗面条，不是还有那青菜呢吗？哎，这你生日你怎么吃那么寒酸？我们出去吃。哎呦，不去了，没心情。你不能就吃青菜啊！走，咱带你吃好的。你过生日不是？走。哎，康公子，我们走了这么久了，饭店都关门了，咱们怎么办？算了吧，反正我也不饿了，回去吧。哎，走到花店了。你等我一下，我有东西落在里边。嗯。等我一下啊。嗯，快点啊。好的。等我一下啊。嗯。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，越来越漂亮，不对，是越来越帅。原来你早就知道，你跟他们一起骗我。我这怎么能算骗呢？这是善意的谎言。善意的谎言就不算骗了。你们看，我就说我不要做间谍吧，他开始怀疑我的人品了。是你智商的问题。好了，没事了。妹妹，哥，生日快乐！你怎么那么会演啊？我还以为你真的不来了呢。你忘了，你哥我可是导演，如果连你都骗不了，那我别干算了。那今天这场戏是不是你演的呀？我可没有那么细心，策划者啊是他。你干嘛要把这个搞成这样啊？因为我觉得只有这样，
对你来说才是个惊喜啊。什么惊喜啊？惊吓还差不多。好了好了，别矫情了，该我了。来，微微，生日快乐！希望我们的友谊能够长存。谢谢，抱一个。哎，康公子，我今天什么礼物也没有准备，送你一个充满深情的吻吧。去你的，哪儿都有你。对，这个呢是应州送的，他今天要开会，实在是来不及了，他让我帮你说一声生日快乐，帮我谢谢他。那刚才那一句呢是他说的，现在这一句才是我说的。生日快乐，我永远爱你，宝贝。谢谢。谁说我不来了？啊，是崔公子啦！哇哦，殷大公子来了！从小就陪在万家身边，我怎么能不来贿赂你？我不在的时候，全靠你照顾他了。那你可就要小心啦！小心什么？小心你的宝贝被我抢走啊！哎，怕你啊！放马过来啊！我们公平竞争。切！哎，开饭了啊！哎，梦姐。梦姐，这些菜不都是从我家拿过来的吗？对呀，为了让你在这儿过生日啊，我也说了一个善意的谎言。谢谢梦姐。咱们吃饭吧，我肚子饿死了，好不好？来。哎，等等，还有最后一个礼物没到。哦，小舅。你知道吗？这个小舅精心准备的，比5星级酒店大厨做的还好吃啊！好。我想说，我今天真的特别的开心，所以为了这个，我们得干一个。哎，照规矩过生日的自己先干3杯，别说这么多，干了再说啊。哪能让微微一个人先喝醉呢？还是大家一起连干3杯吧！来，一起来！你俩别腻歪了，行不行？敬我亲爱的同学及闺蜜万佳，还有我们这个学校的谣传最帅的斑马王子，来喝一个。你怎么喝果汁儿啊？对啊，我喝果汁，有个性。安柏还有我哥，哥，你今天真的让我太感动了。虽然不是你导演的，但是一个巨大的惊喜。还有安柏谢你的生日礼物，来，来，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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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生日快乐！谢谢哥。不是，这就直接把我跳过了呗？我忘了。谢谢，真的，今天是一个特别大的惊喜。啊，干了！干了啊！干！小舅，你手艺太好了，我认你当师傅好不好？哥呀，祝咱们师徒情深。啊！干杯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哎，两位是不是都是同个学校的？是啊。怎么？你们学生都很优秀，很好的是吧？我们都很优秀吗？小静，你不是想考我们学校吧？不是，我这种人怎么考你们学校？这普通业出身了。哎，你别说，哎，我们学校要是有料理专业，你肯定是第一个考进啊！当然还有第一个毕业的。哎，不是这个。你能不能早一点带我去你学校走走？走啊，现在就走。不是今天。哎，赶紧的。哎，坐下坐下，听我说。
什么？我喜欢上一个人。别忘了，我们还有一个老习惯。怎么能忘得了呢？先许个愿啊！哦，对，许愿。那就我们要做10辈子的好朋友。我起来，我这儿了。来，别吵了，你起来。哎呀，你别省中间吧，我是沙丁哎，拜托。怎么比车祸现场还惨呢？妈，你发生什么变化了？我认识你20多年，没见过你做过早饭啊。不就想做给你小舅吃吗？妈，就凭您的厨艺，您还想给小舅做饭吃？小舅可是厨师长，别把他给吓跑了。我不做了，你们做。我哪做过饭啊？学习。哎，你的救兵来了。梦姐，不好意思，我晚起了15分钟。哎呀，哇塞，你们这怎么这么乱啊？哎呀，微微呀，就等你来帮我了。你放心，有我在，小舅一定会喜欢这顿早餐的。哎，公子，发现你是看上了就想当我舅妈吧？我说你脑子里除了情爱，还有没有点别的东西？我想给小舅做饭，那是因为我想让他尝尝我的手艺啊。好，大厨啊，需要帮忙吗？需要，你们全部离开。好，我们集体消失，快走，快，微微，走，谢谢微微。
忙活什么呢？就知道吃不着。走，小舅子。哎，小舅子好。来了，姐姐早。我亲爱的弟弟，看姐姐手艺怎么样？厉害。来，小舅，你要不下来没人敢吃的。小舅，快拯救一下我的胃吧，我饿死了。吃，别等了啊！来，吃这个。好，这个。来，好吃吗？不错。你要是喜欢吃的话，只要住在上海，姐姐每天早上做给你吃。不好意思。我知道。干嘛看着我？吃，快点。我今天真幸福，跟我生命中最爱的3个男人一起吃早餐，心情真好。开瓶红酒去。哎，不行，这么早喝酒不行。走开。小九，只有你敢管吗？好样的。他让他把那个保温收好了，不然他抢。我是为他好。喝。姐听你的，不喝酒。乖。来，多吃点。来，小舅。可以。小舅，妈想让小舅把这辈子早餐都吃了。怎么了？饱了，明天你就吃。不吃了，去，把厨房的碗筷洗洗。哎，对了，你有没有给梅宝打电话？我和他哪么多话要讲啊？怎么没有话讲啊？甜言蜜语都可以讲啊，什么我想你，我爱你，平时话不是挺多的吗？记得早晚都得打。哎妈，你怎么发现你们这么喜欢梅宝？过几个月你就知道了。哎，三毛，你想去哪儿走走？我要下个星期才能陪你啊。我今天约了微微去她那个厨艺学校看一下。星期天都不休息啊？哎，你是不是喜欢薇薇了？这还是。走。哎，小舅，早啊！早。吃过早饭了没？吃过了。我是特地过来谢谢你那个丰富的早餐的。啊？什么早餐啊？别装了，我太了解我姐了。她除了男人音乐做爆以外，什么都不会。而且刚刚那个小笼包那味道，肯定不是她做的。那我猜应该是你吧？是梦姐让我瞒着你的。放心啦，我不会告诉她的。但以后辛苦你了，每天早上过来当田螺姑娘。如果你觉得不好意思的话呢，你一会儿可以传授一点你的厨艺给我。可以啊，就当做早上你切菜训带给我的好梦。走吧。好。对啊，学校的功课很忙，但是呢，我每个星期还会抽出2天的时间到这儿来学习做菜，老师都很喜欢我，所以我就免费的借来用了。你为什么那么喜欢煮菜啊？因为我喜欢看到人吃饭的时候脸上那种幸福的味道。
不错。哎，小舅，不然你教我做一道你的拿手菜吧。我拿手的不是一道菜，是做书屋里。疏忽里是什么？书屋里是法国一道甜品，然后它烤焙了以后就会变得又松又软，吃起来也不会太甜，像恋人的感觉一样。哇，好香啊！哎，小舅，你看这两个甜品真的做出你心中的爱，一个像你，一个像丁小柔，你说像不像？你要不要试一下？当然啦，先帮他们拍一张出生照。这个呢就叫献给小柔的吻。哎，小柔同志啊，我呢代替你来试吃小舅的第一口爱心。怎么样？哇，太好吃了！哎，小舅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这里面有什么秘方吗？没什么秘方，做菜最重要是投入和心思。食物代表人的感情。如果你失恋了，你吃什么都不好吃；但如果你相恋了，吃面包你都觉得好甜，对吧？哎，小舅，不如我们再多做几份，拿去学校逛一逛吧。说不定你能碰到丁小柔。如果是那样的话呢，你就可以亲手喂她吃你给她做的疏忽里了。哎呀，走吧，走。小舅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画室了。设计艺术系的同学每天都会来这画画。